好唔好？大家出来胜哦！突然，啊，你们要讲什么？老谢揪一下啦。好啊，频道都被你们这样穿就饱啦，好不好？大家出来玩。我没有说大家来耍废哦。欢迎来到老谢的生活市场。那个我们要去哪？我们今天要去北山呢。对，你知道北山在哪吗？不知道，你没有看我的影片哦？有看啊，但是我还是不知道那个正确位置。你没有看开国地图吗？对啊，没有，开地图就好了。真的，你不会好奇去看一下在哪边吗？完全没有啊。我想这一次的，你这也是小搞搞吧？哎，然后直接带他去干北山。我们多久才去北山的？我们小高搞整个夏天完之后，我们才敢去北山。对，那热狗只去过一次小搞搞。我在小高搞训练的快一整个夏天才。加油！没上船我们就睡，好不好？我还上船前我会先嗑3颗。不用啦，不用，他一颗有效就有效了。对。好了，那我们现在来到的是莱尔富。哦，我们干嘛特别提到？对，因为我们要来便利商店补一些水啊，还有干粮啊，因为没有干粮只有你。干粮你也可以准备面包啦，因为船上是有煮饭的。好，这样的饭很好吃。小航海就要吃阿诺煮的饭。阿诺煮饭真的很好吃，吃到吐耳机。就上次小高高吃到没有，小高搞那是面，那是面。出北山他吃出4菜，他炒4个菜，3菜或4菜。对，就那种家庭式啊。对，蛮好吃的啦。好了，那我们先去莱尔富补东西啊。哦，等一下我们就带热狗出去渔船，走吧。老谢的生活日常。出发了，出发。热狗，你睡得着吗？我不确定我睡不睡得着。没关系，大家可以数羊。你数红杆好了。我1只红杆，2只红杆，看你数到。那不是你该数的吧？你也没钓到啊，你也没钓到啊。我感觉今天就钓得到了。好，可以，本来就数红杆睡觉，好不好？我想要数旗鱼啊。数旗鱼是不是？你想太多了。好了，我们等下先睡个觉，起床就开钓。天亮了，加油！天气非常好。到点了。盖流中。再盖流60米哦。不要下太轻哦。开钓。有点水流下60米哦。上过去。有鱼哦。小线有。哇，开湖了。补枪！不要再补了。靠腰啊，有对啊！你还搞笑的？啊！老谢中潮了啦！钓海草啦！来，我去煮汤啊！大家拢去钓鱼，我去钓海草。哎呦，热狗钓鱼哦！热狗钓鱼啦！等一下，卷。老谢加油，老谢！再卷。然后，我从小就看谢哥的影片长大的，希望谢哥能加油。再卷。再卷。丢一样。再卷，好，赢吧。然后啦，到嘞。像他这样就会中，知道吗？不公平啊！我让那么努力，就都不会中。你随便拉一下看看，你随便拉。你旁边3个蝴蝶的都一直在中，要找你的节奏感。找我们节奏感。他们不给你难看，对不对？这怎么开始追？你看我现在浪得多努力啊！哦，终于！老谢开悟了！
完了，哎，换位置，换位置，不要把它撞掉，不要把它撞掉哦！你那里不要动，你不要动，你不要动，我赶快起来。你不要把它撞掉了。不要了，不要。收，保持30度哦，收。卷啊，老谢，卷！太卷了！在干什么卷？差一点被热狗做掉。往你左边进来。丢一了！怎么不是红杆？哦，厉害耶！他连抖都没抖哎。会摇就是会摇。 20米就调到了，够了。哎呀，红的哦，红的，他连摇都没摇哎。我放20米就中了。再卷，好。红杆。来，也不会中，开玩笑哦，这样我压力很大。没有什么压力。有啊，已经拍了。压力很大哎。全部都没下，让你下。全部的人呐，一起帮你集气啦，集气呀，好不好？谁要跳海？店长这样子没有关系啊，在那个里面哦。但是马丁老板如果下的话就很过分，直接端车下来了。我等下就飘过去把他车这样。这么深哦？好，你们可以下了啦。太快了吧！放回去，再来。马丁没有帮你诱鱼哦。我们不只是钓鱼，我们还是兄弟。我们有友情，还有亲情啊！太多了，这是奥斯卡哎，太过了，多了，满出来了，满出来啦！拿出来就咬了。送了要老团长，一个演员，真的不咬哎！好，不然你再关起来换马丁拿，看他会咬不咬。不要这样啦，不好吧？放回去换马丁哎，快点！不好吧？不要，我压力也很大。不好吧？这样高下立判的。再给你吃哦。太快了吧！这样压力太大了。加老谢，加油！那我也习惯了。不会，加！你看那隔壁的，加！他丢下去连当都没拉哎。那没办法。你要顿点哦，你要顿点。你根本就没顿哦。我下次有时候要顿啊！教你要顿点。不是，他就这样放下去，91。鱼挖到了啦！鱼挖到来。不要跟热狗在那边。我就说命中缺鱼哦，没事。我当初马丁在教我的时候，我也故意把马丁激怒啊。很漂亮呢。漂亮没有用啊，不会啊。会来啦。信心。变速，教练要变速。对。好，放回去。角度。我们有友情。红的啦，红的，没有，红的，黑的，怎么又这样？
没事，没事没事，下次会更好。教练教得好。来沙城有全程帮你欢呼的啦，他全程都不下杆的啦。可以可以。请合一，指前进。哦，钓鱼啊！哦，出爽了，出爽，出呀！哪有啦？哎呀，又是。哇，又是 然后可以哦，小心，你说你在后面啊，小心哦，要小。小心哦，小心哦。好了，现在快4点了，我们要回港了。下班啦！哦，下午大变天，风好大，浪好大。下班。好了，4点了。没错，4点了，你这样在干嘛？手太乱了。没脸见人是我，不是你。你是保罗沃岛，我有杆，对啊，所以没脸见人是我，不是你。我有6支杆，不知多少支，然后而且热狗也掉好几只，热狗要3、4支杆的样子，我0只，你还是没有，还是一样没有那个。没那个红干命啊，真的很扯。那个热狗哪有什么浪啊？放下去直接下去漏水啊，不虎，真的不虎。我们全部都是红杆，做到你写的是然后。对，那一套真的是有够扯，无言啦。啊，你总共钓几只？不知道吧，至少10几只吧。我光红杆就6只了，我要爆桶，这是3个人量。快了，对，3个人。量。然后我钓3只，然后热狗钓几只？也快10只了吧？也快10只哦。新手运啊，他已经挂了，已经在船上了。那对他已经挂了。然后为什么我没有新手运？你新手运已经过了，我一开始也没有啊，我第一次钓白带啊。好，我不知道我不管钓什么都没有新手运，好扯哦。好了，那马丁是建议我去技改。去妈祖庙行行。你下次要再不走红杆是什么时候了？会不会要10月、12月了？12月比较凉一点，真的太热了，冷冻没掉。会有，其实早上有那一段时间，其实就什么都忘记了，就知道很爽。对了，傍晚哦，好热好热，那汗都在喷呢，真的是滴汗呢。早上大摇那一波，哇，爽。对啊，热狗应该回去3天手没办法举起来。他用电卷来这边手没办法。他到最后那个浪法哦，大家在看他的影片，那个哪叫浪？然后残障，你知道吗？这样也抓得到鱼，我觉得太不公平了。这个世界真的太不公平了。反正这世界本来就是不公平的。好了，那我们今天保罗沃克，你的卧倒啦。保罗沃克这个胡子多性感啊！好，那我们今天北山的红杆复仇之旅失败哦。是他失败，不关我的事。就我的频道当然是我失败、啊。对他失败，我拉船爽。那我们就只好下次见了。下次红杆年底见。真的吗？夏天过后见。哦，对了。我不一定，我可能会出了。话不要说太早。我不一定了。好了，那我们就下次影片见啦，拜拜。我今天的生活，或许就是你明天的日常。